春有百花，秋有叶，夏有凉风，冬有雪。若无闲暇或心头，今天是唱歌的好时节，好不好？我们非常感谢雾峰农会歌唱班我们英文老师林义山给他鼓掌一下好不好？感谢你，感谢你，感谢贵宾婆下拍到这里多，好不好？我们幸福快乐见，好不好？好。